大家还好吗？欢迎再次回到 Midnight 频道，让我们开启今天的探险之旅吧，看看又会有什么奇怪的事情发生在这里。在这次旅途过后，您也可以留下您的观点，让我们一同讨论。据2009美国阿塔协会的一次调查中显示，大多数驾驶货车超过10年之久的老司机们都曾声称，他们遭遇过一些不寻常或者奇怪的事情。但是由于当时他们的这些离奇的经历并没有被影像又或是相片记录下来，所以这些故事也很难让人相信。就像是这位名叫鲁斯特·林恩的老人那样，当采访者询问这名63岁的老者他是否也有这样的遭遇时，鲁斯特只是笑着对大家说，那是属于他自己的故事，因为告诉别人只会给他自己带来更多的嘲讽。然而随着近些年来科技的不断进步，不少大型的货车上也安装了一些专业的影像记录设备，用作记录突发情况时的录影取证。例如常见的这样一种由阿塔协会建议安装的设备，而且这些可能作为证据使用的录影是会被自动上载进行保存的，以防备车辆在突发事故后由于故障原因导致这些录影的丢失。而接下来的这个故事则就是由这样一台设备所记录到的。2020年时，一位名叫 Ltips 的 Reddit 用户向大家讲述了这样一起离奇的交通事故。分享者称，他的父亲是一位运输公司的经理，他在这里主要就是负责那些卡车司机的违规以及事故的处理协调工作。可是在同年的3月时，他的父亲却接到了这样一起离奇的案件。此时这家公司的一台大型的货车正从美国的西岸某城市出发，驶往俄亥俄州。可是当这2名驾驶者在行驶到一条荒凉的洲际公路上时，他们车道前却突然出现了一名身穿白色长裙的女士。众所周知，想让这样一个高速行驶的大家伙立即停下来，这几乎却是不可能做到的。虽然当时负责驾驶这台货车的男子立即踩下了刹车，但他们却也无能为力，只能眼睁睁地看着这场悲剧的发生。在惯性的作用下，这辆卡车使用了长达10几秒钟的时间后，才逐渐地停了下来。此时，这2名驾驶者立即下车查看，但他们却并没有找到那名女士的踪影。在2人仔细的检查过后，他们发现，甚至是这台汽车上也没有任何的剐蹭留下的痕迹。虽然如此，但是他们还是将这一情况报告给了警方，而警方的到来似乎也未能解开这一谜团，因为他们根本就没有找到这场事故的受害者。但是按照当时监视器所记录到的影像显示，这台货车的确是与行人发生了碰撞。而且如果我们仔细观察，你会发现这2名男子的表现的确就像是突然遭遇到了某些突发情况那般，2人在车辆还没有停稳的情况下，就不住地转头看向后照镜的方向。那么，这名身穿白色长裙的女士又是如何消失得无影无踪的？据分享者讲述，最终这起案件在当地调查了近48小时后，他们才将扣押的这台货车放行。当地警方也只能将这起案件定义为是监视设备出现的故障，或许这也只是他们的一个无奈的选择吧。Number 9， 相信不少球迷们都对这位 NBA 的前球员 Jalen Rose 并不陌生，可是在不久前，网络上却出现了这样一种关于 Jalen 其实是一台仿生机器人这样的离奇传言。而这个听上去有些像是阴谋论一样的传闻，最初却是由这样一段影片所引发的。这是 Jalen 在2021年时出席某次活动中的录影片段，然而却有不少观众在看过这段影片后，他们似乎也感觉到这种猜测可能也不是全无道理。因为此时的 Jalen 正一动也不动地站在演播室中，不少人形容这位巨星就像是一尊蜡像那般，让人感到了匪夷所思。而他身后的这名工作人员却就像是正站在那里对这台机器人进行调试那样。而在这段影片出现的不久之后， Jalen 也对影片中自己这一诡异的举动进行了回复。
他首先向大家证实了这段影片的真实性，并声称这是在录制节目的间隙中被拍摄到的一幕。当时他也不知道有一台摄影机正对着自己。Because of this video of you getting your microphone adjusted, in which you did not move. Now, prove to me that you are not a robot. 在 Jalen 第一次看到这段影片时，他也感到了有些尴尬。Jalen 向大家解释道，当时之所以停止了录影，是因为自己身上的一台麦克风出现了故障，而此时这名工作人员正在帮他调试。虽然这听起来似乎是一个不错的解释，但却有不少观众质疑，既然演播已经停止了，那为什么 Jalen 还一副严肃的表情，一动也不动地站在那里？甚至大家还注意到 Jalen 在被拍摄到的这段时间里，就连他的眼睛都没有眨过。Number 8。不久前，知名的幽浮探索频道 The Hidden Underbelly 再一次向大家展示了这样一段令人感到震惊的影片。这是2023年8月时由墨西哥波波卡特佩特火山附近的一台火山活动侦测相机拍摄到的一幕。这台实时监控设备是由一家名为 Webcams de Mexico 的网络公司架设在这里的。在这家公司的网站上，我们不仅可以看到波波卡特佩特火山的实时现状，还可以看到墨西哥境内各大景点城市、交通海滩的现况以及天气等一些讯息，供游客们了解与选择他们可能感兴趣的地方。可是，在同年的8月24日夜间8点30分左右，这家公司位于波波卡特佩特火山附近的一台监视器却拍摄到了这样奇怪的一幕。此时，我们可以看到有许多类似长条形状的发光物体从火山口附近出现，并倾斜着飞向了夜空中。而这些神秘的发光物体却有20个之多。那么这些家伙又会是什么？根据 The Hidden Underbelly 频道的调查，我们得知，距离这处火山最近的居民区是位于火山西北处，直线距离约23公里外的一个名为圣佩德罗奇奥拉帕的小镇。而且据称，这处景区每天的开放时间是早上的8点左右至下午的5点。除此之外，他们是不允许游客们擅自进入这里的，因为这是一座非常活跃的火山。假如夜间有突发事件的发生，相关部门是很难开展救助工作的。所以 The Hidden Underbelly 频道推测这些可能并不是那些好奇的旅行者释放的无人机，但是从这台摄影机摆放的位置来看，他们却并不能肯定这些奇怪的发光物体是从火山口出现的，因为也有可能是火山遮挡住了它们出现时的位置，造成的一种错觉，让人们误以为这些发光物体是从火山口升空的。虽然这起离奇的目击事件也引起了不少当地媒体的关注，但在这些报道中，他们却未对这些神秘飞行器到底会是什么给出明确的答案。Number 7。当我们第一次在看到这段影片时，这会让你想到什么？或许不少观众可能以为这只猫咪形状的物体可能是摆放在墙边的一些装饰，但接下来发生的这一幕不仅让拍摄者感到了大笑不止，他似乎也逗笑了不少看过这段影片的观众们。原来这个小家伙正在以一种奇怪的姿势站在水龙头下，享受着水流给他带来的清凉。What the fuck? Yo, you good? 这段影片是由一位名叫 Joseph 的 TikTok 用户在2023年7月时所分享的。据称，当时这名 TikToker 在从他居住的社区前经过时，他注意到一栋建筑的墙壁前似乎摆放着一只奇怪的花园小精灵。可是当他停下脚步走近查看时， Joseph 才意识到这可能是一只趴在墙壁的真实猫咪，因为他看到了这个小家伙的毛发
在水流的冲刷下出现了摆动的情况。于是他立即将这有趣的一幕拍摄了下来。虽然有观众认为影片里出现的这只猫咪恰好证明了这个世界就是虚拟的，因为此刻猫咪就像是被人按下了暂停键那样，但这种类似阴谋论般的说法跟这个可爱的小家伙联系在一起，似乎却是很难会被大家接受的。或许此时这个聪明的小家伙只是在利用他的生存智慧，为自己找到了一种消暑的方法而已。那么对此你认为呢？ What the fuck? Yo, you good? Number 6. 大家是否也曾有过这样一种经历，那就是在我们的印象中记得某件事情的经过，又或是结果明明是这样的，但实际情况却与我们的记忆并不相符。假如你也曾有过这样的经历，那么你很可能遭遇到了一种所谓的曼德拉效应。根据维基百科对这种奇特现象的解释，认为这是一种没有得到科学界认可的、根本不存在的都市传说，又或是阴谋论。虽然大多数人对于某个事件的记忆是相同的，但这却与实际发生的情况并不相符。而这种奇怪现象的名称，则就是取自前南非总统纳尔逊·曼德拉。因为在众多人的记忆中，曼德拉在20世纪80年代时就已经去世了，甚至是有不少人还记得新闻中曾经报道过他是死在了监狱里的。但实际情况却是这位南非总统在2013年时因疾病导致的肺部感染，从而才去世的。而相信这种奇特效应的人认为，我们生活的这个宇宙又或是世界并不是唯一的，而是存在着这样多个平行世界，每个世界都有着自己的历史与未来。有时候我们会因为某些原因从一个维度世界跳转到另一个，而也就是这样的一个过程，才导致了我们以往的记忆与现实并不相符。虽然科学界并不承认这种奇怪效应的存在，但至今为止，仍有不少人试图通过他们的方式来找到证据证明这是的确存在的。例如2023年1月时，就曾有一位名叫 Default Police 的 TikTok 用户声称，他通过一台旧手机发现了曼德拉效应是的确存在的，因为他通过这些中古手机拍摄到的影像，发现这里面显示的内容有些是与现实存在着明显不符的。例如从这台手机中观察这款棋盘游戏包装盒上的这个卡通人物时，他是戴着一只单片眼镜的，但是当他将手机移开时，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卡通人物却并没有戴眼镜。而在这名 TikToker 发现这一奇怪现象的不久之后，他的一位观众也留言回复道，他坚信自己小时候看到的一本名为贝尔斯坦熊的卡通书上的名字是 Berenstain Bears。Berenstain 的后几位字母是 STEIN， 而并不是几天前他买的这本为 STEIN 的拼写。随后，这名 TikToker 也设法从中古市场上买到了最早发行的这样2本卡通书。但是当他用这台手机拍摄这些卡通书的书名时，他似乎又回到了大家印象中的样子。然而这样的实验却并没有结束。不久之后，这名 TikToker 又进行了几次这样类似的曼德拉效应的测试，但结果却几乎都是相同的。当我们在通过这台手机看一些出自早期的卡通书时，这里面显示的内容跟很多观众记忆中的都几乎相同，但是当分享者拿开手机后，看到的却又变成了另外一番模样。虽然有不少观众也对 TikToker 分享的这些影片感到了难以置信，甚至有人称他只不过是利用了超强的编辑能力，将手机拍摄的内容进行了修改。但是这些影片中卡通书籍出现的这些错误，却也是很多人印象中存在的。所以有人就认为，或许这名 TikToker 可以修改影片，但他却是无法修改大家的记忆的。